来欣赏我们非常精彩的烟火秀哈！恭喜我们典礼站走的人，宴会我们的廖淑君，以及我们的廖思祥、张思成、张怡淑、孙玉萍、廖江斌、陈怡楚、张国群、朱世豪，走来赞助精彩的烟火秀。 来，有没有精彩？有精彩，来点掌声好不好？